彰化一对父子趁着台风天，开着货车将路旁的机车载走。这对父子他们以车为家，居无定所。警方跟监埋伏，发现他们出没在彰化福兴乡，冒着强风出动，破窗将人制服。打架！打架！远警看到货车已停在路边，一拥而上，冲上去逮人。去娃娃，去娃娃！陈姓嫌犯根本无处可逃，人被侧压在地上铐。现场还能听到呼呼的风声，因为当天小选台风来。陈姓嫌犯是偷车贼，他跟父亲开着货车，把人家整辆机车扛上车载走，而且他们以车为家，居无定所。警方跟监埋伏，几次要上前盘查，都被开车加速逃掉。台风天，陈姓嫌犯开货车出没在彰化福兴乡沿海路一段，远警顶着强风出动，破窗将人制服。破窗制服陈姓窃嫌，经搜索当场查扣失窃重机车车牌1面，以及1级毒品海洛因1包。警方调查货车上还有毒品，陈姓嫌犯也因毒品被通缉中。随后带他到南投县住家找回失窃机车，一同下手行窃的共犯父亲也到案说明，父子联手偷机车，现在则是一起被移送法办。记者戴永茂报道。